我们亲爱的，ABBY，生日大快乐，有你的日子，每天都好开心，好好笑，祝你永远幸福快乐，永远幸福快乐，艾米莉公主，快点回来！不是艾米莉公主，是 Abby。Abby。Abby， 生日快乐！你要快点回来。你在澳洲过得很好吗？也要快点回来，在台湾也要过得很好哦。现在是暑假，真希望你快点回来，爱你，啾咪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台湾好媳妇代表，我是 AB 的弟媳，谢谢大家帮他准备的生日小影片，然后希望大家都能身体健康，在澳洲都要平平安安的。另外希望 AB 可以赶快回来跟我们相聚，我要祝他生日快乐，我们都很想你哦，拜拜。生日快乐。好了，生日快乐，希望你可以赶快来上海找我玩，然后希望你可以在那边工作一切平安顺利，然后赚大钱，然后赶快投资我，耶，拜拜。Abby 生日快乐 ！Abby，Happy Birthday！ 然后记得你的签证要带上我。哎。多带一个人啊，多带一个，多带一个吗？多带一个，三四八四八四八。啊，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那我，Abby Happy Birthday！ 誕生日，おめでとう、おめでとう、Happy Birthday！Abby， 我是薛仁，祝你生日快乐！不管你是在澳洲还是我在北京 ，Anyway， 我们一定会继续保持联络，因为我们是九天玄女指定姐妹。就唱这首情歌，心内有淡薄痛。像泡一杯烧酒，想袂离无人作伴。我向向向一嘴饮无干，天地真真心肝。我对对对对一个梦，等等等等你的梦。风风的心，一声一声，声声心着影。风吹梦着影，亲爱断了线。一条情路，一个落行。一个梦，等等等你的人。风风的心，一声一声。声声是着影，风吹梦着影，亲爱断了线。一条情路，一个人行。
快乐，嗨！你已经去澳洲已经满四年了，疫情期间已经三年没有回来了，大家都很想你，在那边要好好照顾身体哦，和遗嘱要互相照顾，平常少吃多动，三餐要正常吃，回来的时候看能够会苗条一点，工作压力不要太大，工作跟学习认真一点，希望回来的时候能带一点成就回来。虽然我们都有在视讯，也是要想希望知道你什么时候可以回来，大家聚聚去逛街吃饭 happy。 阿布在这里祝你身体健康，一切顺利，生日快乐，拜拜。小倩生日快乐，小倩生日快乐，干爹家，干爹家，你莫家，干爹家，干爹家，干爹家。你吃饱吗？啊，你吃饱没？我有吃，大仙吃一煮碗饭，拄好搁第二煮碗啦。好，了啦。爱吃饱。阿兄，甲乖咧啦，爱甲乖咧啦。好啦，爱甲乖咧啦。你叫小倩。哈，小倩。呀，你看，呀，袂啦。无，我来甲你乖啦。好啦。好无，我来甲你乖啦。好啦。